有没有战友知道这个玉碎梦这3个字是什么意思的？准确来说是玉碎，这是日本天皇提出过的一个概念，如今旧事重提。第二个，日本新岗位抹黑中国，哎呦，这个日本厉害了啊！他专门花钱雇人，应聘这么一个人来抹黑中国，甚至不是一个岗位，多个岗位呀。美国副国务卿怒喷欧洲，日本打造太空进攻部队。看来水下无人潜艇和地上的已经满足不了了，要往太空进发了。电话录音揭开美欧伤疤，什么电话录音啊？和平计划，俄乌和平28点计划的相关录音。第6个，日本开发稀土不忘防中国，防也防不住，而且什么体量级的你就跟我比。最后，马克龙访华第1枪能打好吗？这2天马克龙来到中国，来到北京访问，也去了成都，那他来的第1枪是干什么的呢？首先还是我们聊一聊日本的话题。日本最近在干什么呢？最近干什么我不知道啊，但是他不忘了捎带上中国威胁。日本政府计划在2026年1月起，在南鸟岛周边海域搞稀土视觉作业，说是要构成一个不依赖中国的供应链体系。听着挺自主励志的哈，但他们接下来的操作呢，还是暴露了想搞对抗的野心。在12月4号，日本国会参议院外交防卫委员会听证会上，国民民主党议员山田吉彦扯出了今年早些时候中国海军辽宁号航母在南鸟岛周边海域航行的事儿，还装模作样的担忧中国会不会干扰日本在专属经济区的资源开发呢？你要是这么说，那我只能说你欲加之罪，何患无辞呀？中国航母正常演训，管你开发稀土什么事儿啊？你怎么不说你们国内住着那个美军还干扰老百姓的工作生活呢？日本防卫大臣小泉进次郎更离谱那个演技奥斯卡都欠他一座小金人。他宣称要确保对华警戒监视万无一失，说自卫队会和各机构密切协作。说白了，协作什么呢？就是日夜监工，给美军造基地。日媒披露，日本现在白天黑夜带周末的在大隅海峡上忙着修飞机跑道，说是为了在这里开展美军航母舰载机陆上起降训练的活动。谁都明白呀，这不就是为了防咱们吗？防咱们的舰队穿行大隅海峡。就在上个月，咱们的导弹驱逐舰鞍山舰、护卫舰临沂舰和补给舰东平湖舰穿越了大隅海峡，向东前往西太平洋，最近距日本本土仅30公里，着急了。话说回来，日本这么着急的要开发稀土说到底就是想摆脱对中国的依赖，让自己在对抗中更有主动权。2010年中日东海撞船事件后，中国对日本实施了7周的稀土出口禁令，把日本给吓坏了。从此他是铁了心的要减少对华依赖。可问题是，你心是好的，那美国都要挠头的事儿，你日本有这本事吗？你要是真有，那美国早把你的稀土产业抢过来移植到自己身上了。所以不要再做梦了。除了做梦，最近日本右翼的抽象言论也是让人看得想笑。日本右翼核心人物、大东亚战争的新肯定作者桥本勤惠表示，如果遭遇中国核打击，日本剩余1亿人口将全部玉碎战死。哇塞，给自己说的多么宝贵一样，还玉碎宁为玉碎不为瓦全。他恐吓有人声称中国想对日本发动核攻击，如果只杀害名古屋、博多等地的地方城市数百万人，那不难预想剩下的1亿人会愤怒地做出什么事儿，
恐怕其他人从未见过拥有同一精神、同一肉体、同一目标的1亿人集团吧。大日本帝国当年有6000万人，如今有1.2亿人。这是他说的一段话啊。他这话的笑点在于啊，1亿玉碎这个词儿，他是老生常谈的。日本天皇在2战末期也说过这4个字儿，但是当年呢，2颗蘑菇云下去，日本人也没见到什么统一精神、统一肉体、统一目标，什么乱七八糟的，反而认了美国这么个爹。南山陈克说就是一堆烂石头还玉，谁说不是呢？而且让人比较费解的是啊，这个大姐如此公开谈中国核武攻击日本，简直不像是有过遭遇核打击伤痛历史的样子。而且底气如此之足的理由，竟然是日本人比当年人多了。我再挨2发原子弹不会伤筋动骨的，你就来吧，我还能重新团结起来搞什么统一精神啊，精神胜利法是吧？说实话，我看到这儿，感觉日本人啊，现在这个想法跟当年义和团画符请神上身，求金刚不坏身，硬扛洋枪洋炮有什么区别呢？你不是觉得你人多吗？你觉得中国2发原子弹不够，那你怎么知道我们没有扔几百发的实力呢？要是日本啊真的那么想圆自己那个什么破玉碎梦，不如找个清静地方，你们右翼的军国主义分子呼朋唤友的凑一桌，让中国集中成全了你们的好梦，不要牵制想好好活着的日本百姓，到时候你们啪一打，日本就有好好活下去的统一精神了。除了做梦啊，这个日本人呐，擅长在中日关系里抹黑造谣。12月3号，日本新闻网爆出，这个平台上居然有制作日本称赞系、中国批判系视频的外包工作。有人说这是干什么的？剪视频的。差不多。消息一出来，舆论一片哗然。现在这个外包项目啊，已经被平台设置成非公开状态了。咱们来看看项目介绍，有可能看不清啊，一会儿给你们切一个大屏。所谓的日本称赞系、中国批判系视频，就是要写稿制作，一个劲儿的去夸日本，使劲儿抹黑中国形象的视频。那你剪段视频给你多少钱呢？这儿写着了，2000到4000日元的报酬。更离谱的是，他们还说抹黑中国人的视频剧本可以瞎编，或者你从别的什么搞笑视频里借鉴改改，让人看不出来就行。这不就是明目张胆的造谣污蔑吗？你造谣一个嘴，我辟谣得跑断腿呀。再看应聘条件，除了那些常规的要求，剪视频你得会剪视频是吧？居然还特别强调要热爱日本。而且已经有数人通过这个网站应聘成功了，也不知道这些人怎么想的，为了这点钱就帮着干这种缺德事儿。其实这个委托方之前就搞过类似的招聘项目，还明确说了，我们做就是做批判中国跟韩国的视频。现在那个项目已经下架了，运营方说这些项目很可能违反了公司规定的禁止事项，所以给它下架了。还说负责审核的不是人工啊，是 AI 系统。AI 系统呢没识别出来违规内容，没有触发人工审核流程，这个项目才上了线。他们还打算让 AI 系统学习一下这个案例，提高以后检测违规内容的精度。只要你有问题，你就把责任推给临时工吗？这回是有了 AI 的歌，万能的锅呀。不过如果这么说哈，我就不得不问了，都知道AI 它不是凭空生成的 ，AI 的判断和表现基于的是训练数据。贵公司的 AI 连抹黑、造谣中国这样违法的工作内容都能通过，那我要问你一句了，日本的 AI 到底是被什么样仇恨中国的数据给训练出来的呢？日本右翼恶意煽动抹黑中国，结果呢，日本人对美国的好感度反而下降了。
近期，日本内阁府发布了外交舆论调查速报，里面提到了日本民众对日美关系的好感度哐往下降。觉得日本关系良好或觉得较为良好的日本受访者只占71%，和去年比直接下降15个百分点，都快赶上那个08年小布什政府末期的历史最低记录了。对美国有亲近感的日本受访者也下降了8%，为77%。要说日美之间看着是挺铁的，怎么就有裂痕了呢？过去10多年，日本民众对美国的好感度基本在85%到90%，很高很高。那个时候，日本就像是美国的小跟班，对美国言听计从。但是特朗普上台以后，情况就发生了变化。特朗普搞的那些强硬贸易手段，还有那些分裂性的国内政策，把日美这80多年的同盟关系折腾得够呛。日本本来以为我抱紧美国大腿，我就能吃香喝辣，结果特朗普上来就给日本来了一个下马威，关税攻势一波接一波，日本民众的不安情绪直线上升。日本为了讨好美国，砸了5500亿美元去投资，结果呢，就换来汽车行业进口关税降到15%，这个买卖咋算咋不划算呢？日本人以前觉得美国是全球最先进、最出色的国家，特朗普一上台，大家才发现，原来美国这么多问题呢。2024年特朗普再次胜选，日本民众的幻灭感直接拉满。当然，日本人对美国的印象变差，跟咱们也有关系。随着咱们给日本的压力越来越大，原来日本人以为坚不可摧的日美同盟，如今看来也是出现了松动的迹象。最近美国对日本的表态也很微妙，表面上还是盟友，但是特朗普一遇到咱们反制日本的话题，就开始明里暗里的敲打日本，潜台词就是要让美国介入和日本、中国的问题。日本人交的保护费不够多呀，5500亿美元不够多呀，所以很多日本民众看清了，美国就是一个精明的商人，只想着自己赚钱，根本就不管日本的死活，对美国的好感度自然就下降了。不过就算这样，你说啊，还有77%的日本人喜欢美国，不得不说，日本作为殖民地国家还是非常合格的啊，已经驯化的很到位了。说高市早苗是不是道歉了呢？今天聊一聊啊，实际上他的表态是放软了，但是跟道歉一点不沾边。12月3号，高市早苗在日本参议院全体会议上又有了新的涉台回应。日本媒体报道，他表示基于中日联合公报对台湾相关立场没有改变，还提到理解并尊重台湾是中国领土不可分割的一部分。但问题来了，这个理解并尊重是他自己说的，还是媒体的理解呢？而且就算按报道，他还是没有提中日联合声明里坚持遵循波茨坦公告第8条的立场等重要内容。咱们把时间线往前拉一拉，看看他这一路上的表演。事情的起因，11月7号，大放厥词，说中国对台湾动武，日本自卫队可行使集体自卫权，这就是赤裸裸的干涉中国内政。日本国内政界和主流媒体看不下去了，纷纷批评他和以往政府立场决裂，在煽动危机。日本前首相鸠山由纪夫更是直接指出，日本应尊重台湾是中国一部分的事实，不应介入中国内政。11月7号，11月10号，第2次表态，说之前是基于最坏的情况假设的，还死鸭子嘴硬啊，说自己的言论符合政府历来见解，我不打算撤回。这个态度蛮横的，让人有点火冒三丈啊！中方当然不能忍了，明确要求他深刻反省，撤回错误言论。
同时，中国也采取了强硬措施。11月14号，外交部和驻日大使馆发布旅行警示，提醒大家日本治安恶化，高市早苗的言论让中日氛围紧张，在日中国公民安全有重大风险。11月24号，外交部发言人毛宁也强调，日方要完整公开表述一贯立场，别光说立场不变，但是你的行动一直在越线，这是在虚化和掏空一个中国原则。时间来到11月26号，他搬出了非法无效的旧金山合约，说无权判定台湾的法律地位，这简直是在自欺欺人。旧金山合约排斥中俄等重要当事方，违反国际法。台湾主权归属早就由开罗宣言和波茨坦公告等文件确认得清清楚楚。从这一系列事件你能看得出来，在中方强大压力和日本国内有识之士要求下，高市早苗的涉台表态有所软化，但就像挤牙膏一样，一点一点往外挤，甚至还有偷换概念、蒙混过关的企图。咱们的目的就是要从高市早苗嘴里把撤回发言、承认中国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台湾问题是中国内政，日本无权干涉，这几个关键字一个一个的给它抠出来。当然这些话如果高市早苗真的都说出来了，他的政治生涯基本上也就完蛋了。但美国人有一句话说得好，我毁灭你与你何干？用一个日本政客的政治生命去警醒日本后来人，不要让他们再把日本国民重新拉回战火，这是很值得的呀。除了首相不松口，日本还是忘不了自己对外发起进攻的军事化进程。12月2号，日本防卫大臣小泉进次郎跑到东京的航空自卫队基地，视察了太空专门部队宇宙作战群。听着像科幻电影里的东西啊。视察完开部会，他直接说要在2026年把航空自卫队整编为航空宇宙自卫队，还说干扰他国卫星的技术有进展了，强调太空很重要。这一系列操作就差在直接他的大脑门上写上我有野心。好多人都问这是不是冲着中国来的呀？这个卫星是不是中国的卫星啊？我看啊，他野心大着呢，说不定就是冲中国来的，把地区安全局势整得阴云密布的。咱们先说说这个宇宙作战群，设立没几年，掌管日本卫星发射、运行和情报侦察这些核心业务。军事专家杜文龙说得很明白，日本搞太空部队就是想有超出防卫需求的航天侦察能力。如果单纯的为了防卫本土，它现有的侦察能力足够了，但它偏要搞全球侦察，获取主要目标详细信息。谁是主要目标啊？不就是中国吗？说白了，日本就是想借着太空这个新兴领域突破和平宪法束缚，给自己找借口搞军事扩张。更吓人的是啊，日本不只是想侦察，他惦记的是打击能力。全球侦察和全球打击那是相辅相成的。现在的全球定位和侦察系统很大程度上就是为战略打击服务的。这回小泉进次郎直言干扰他国卫星的技术有进展了，意味着日本可能已经掌握了瘫痪别国卫星的能力。这项技术显然是进攻性的，且具有发展现代化军事进攻能力的倾向。日本大力发展太空侦察能力，肯定是没安好心。他这么搞已经严重威胁到地区安全和平了。中国一直坚持和平发展，但绝不是好欺负的。咱们有能力、有决心维护国家主权和安全，也会和周边国家一起维护地区和平。
可以说，日本这次整编航空宇宙自卫队就是他突破和平宪法的新招，也是军事扩张的新表现。国际社会可要擦亮眼睛啊，不要让历史悲剧重演了。说完日本，来说美国。打委内瑞拉这件事儿，特朗普要加快脚步。如果特朗普再不打，那可能就要打不了了。路透社12月3号消息，美国一批民主党和共和党参议员提交了一项议案，目的是阻止特朗普在没经过国会批准的情况下对委内瑞拉采取军事行动。这事儿的起因呢，就是他这个大嘴。他说地面行动很快就要展开了，但是拖到了现在，让民主党有意搅黄特朗普战争野心的议员有了反应时间。从9月初开始，美军就在加勒比和太平洋地区对那些所谓运输毒品的船只搞了至少21次打击，死亡83个人。特朗普还加大力度往委内瑞拉周边增兵，针对马杜罗政府。他一直在琢磨好几种办法，甚至要强攻拿下委内瑞拉领土。政府给出的理由是要阻止那些害死美国人的毒品供应，可马杜罗坚决否认和毒品交易有关。特朗普过去2天在白宫好几次跟记者说，地面进攻很快就来。这句话呀，把民主党参议员和共和党参议员给吓坏了。他们之前就一直想遏制特朗普对委内瑞拉的攻势。2号的时候说了，如果政府发动袭击，他们就提交新的议案，逼着国会投票。3号呢，特朗普这话一出来，他们立马就行动了。按照参议员规定，这个战争权利议案有特权，几天内就得投票。这意味着如果几天内特朗普不能开战，且投票结果还是否决开战的话，那特朗普就要顶着违法的帽子调动军队作战了。为了支持自家老板的战争需要，美国战争部长也是操坏了心。据美国星条旗报网站12月3号报道，美国战争部长赫格塞斯在2号宣布了一项10亿美元的专项计划，打算在未来2年给美军部队搞来30万架攻击无人机。我算了10亿美元30万无人机，相当于美军将为每架无人机采购3300美元的采购成本。就美军目前的军费水平，已经算是花小钱办大事了。赫格塞斯话说的挺吓人的，他说我们如今进入了一个新时代，不能落后于人。美国国防部说，这个计划是为了启动产业产能，降低成本，好让军方给无人武器弄出充足预算。那我们来说一说它的扩充项目计划，总共分4个阶段实施，每个阶段开始都有严苛挑战。美军会对供应商的产品进行测试，挑出得分最高的产品来采购。根据这周发的征询书，随着计划推进，国防部会慢慢增加无人机采购量，减少供应商数量，降低单机成本。第一阶段，从2026年2月到7月，会以每架5000美元的价格，从最多12家供应商那儿买3万架无人机，预计会邀请25家供应商参加首轮竞标考核。项目最后阶段大概在2028年初结束，到时候国防部打算从5家供应商手里买15万架无人机，单价降到2300美元。赫格塞斯说，这能释放稳定的需求信号，助力美国无人机产业基础扩张。他还吐槽我不能用价值200万美元的导弹我去打无人机，所以自己得有部署大量高性能攻击无人机的能力。说了这么多，采购计划也说了，那咱们现在琢磨琢磨这事儿。美国这么大张旗鼓的搞攻击无人机，真的是为了跟上时代吗？会不会有什么别的心思呢？
这么大量的攻击无人机，要是真的投入使用，又会给世界局势带来什么样的影响呢？在这儿，我要提醒他一下，美国高军事现代化，造一堆无人机，可能自己的盟友并不想要。为什么呢？因为欧洲正卯足了劲儿搞军工本土化，要摆脱对美国的依赖。他们先是在今年3月提出重新武装欧洲计划，搞了一个1500亿欧元的新贷款计划，专门买欧洲本土制造商的产品。上个月又弄出一个防卫备战路线图2030，目标期限安排的明明白白，而且还规定美国等第三国供应商在欧盟单个武器系统里供货比例上限为 35%， 也就是说美国只能供 35% 的武器。那美国能乐意吗？肯定不乐意呀！眼看欧洲为了防俄罗斯要大买军火了，美国要大赚一笔了，结果呢，给自己设了一个 35% 的上限。美国副国务卿兰道在北约外长会上直接开喷，指责欧盟霸凌美国军工企业，把美国已经挤出欧洲计划了。美国国务卿卢比奥罕见缺席了此次会议，兰道带他出席，在闭门会议上第一个发言，要求各国不要用政策手段把美国军工企业挤出欧洲市场。说完就走了，去参加别的会晤了。要不说呢，这个美国呀，真是霸气哈！美国国务院官员还把要求明明白白摆出来，一是让欧洲把防务开支承诺变成实际能力，二是说欧盟这种保护主义排他性政策把美国企业赶出去，会削弱共同防御能力。其实这已经不是美国第一次对欧盟强硬了，之前美国施压欧盟接受屈辱性贸易协定，不然就加征关税。特朗普也老批评欧盟对美待遇不公，欧盟呢说美国的贸易要求是敲诈。不过欧洲想实现防务自主，这事儿这么简单吗？重新武装欧洲计划，好多欧盟成员国领导人都有意见。意大利总理梅洛尼担心增加军费开支会给意大利公共债务带来压力。匈牙利总理欧尔班也说，加强国防能力得给成员国权力，不是给欧盟官员权力。说到底，欧洲国家那些头脑们就是怕自己被欧盟架空，让欧盟掏空自家金库不说，防卫力量自己又没权力调配。而且欧洲一直高度依赖美国军火，短时间建立独立军工体系，谈何容易呀！更搞笑的是，欧洲国家前脚宣布追加美国武器订单，兰道后脚就开炮，再加上美国最高外交官20多年来首次缺席北约外长会，这把北约外交官们气的呀，所以现在欧洲面临的困境，自己的防卫力量因为团结问题始终扶不上墙。虽然有个大哥美国可以依靠，但现在看来大哥也不是真心的。兰道的发言，卢比奥的缺席，都是这个现象的体现。在小轩看来，欧洲的辉煌真的已经落下帷幕。当然欧洲也不是不想找出路这不就派马克龙来了吗？那马克龙来的第一枪又打在了哪里呢？马克龙的第4次访华，在欧洲领导人里算是够常来串门的如今欧洲和亚洲都在经历变革，他这次来释放了什么信号呢？小轩跟大家好好分析分析远道而来皆是客。先说经贸方面，法国现在贸易逆差很大，2025年前10个月对华贸易逆差到了106亿美元。法国就盼着吸引咱们中国企业去投资，还想让他们的乳制品葡萄酒更方便的卖到中国。而且重要的是，欧洲普遍在工业信息化这块比较落后。那这方面呢，中国厉害之前德国跟着美国搞了工业去中国化，
把华为这些信息技术全排出了自己的工业体系。结果，德国的工业 4.0 被生生搞成了工业 0.4。欧洲人如今知道了这其中的厉害，想要求合作，但是又怕哪天中国撒手不管了，欧洲会重蹈德国覆辙，所以一直对合作这个事儿很拧巴。马克龙这回来很可能是下了决心的，要谈中法技术合作了。政治上他也有自己的小算盘。法国一直想在欧洲当老大，可是呢，内有党争，外有美国压力，俄乌冲突，这个老大当得磕磕绊绊，跟中国走近点就能在国际上多刷点存在感。如果能在中国这边得到支持，还能跟美国保持平衡的距离，重新拾起当初法国戴高乐主义时期的地位。但小轩不太看好他希望借中国的影响力在俄乌问题上施压俄罗斯的想法。因为咱们根本不是俄乌的当事方，插手别的地区的敏感事务也是咱们多年来避免的事情。马克龙这次访华有放大法国影响力、找合作机会、强调战略自主性几个目标，而且之前有默克尔的成功经验在前，马克龙也想效仿默克尔的经验，在中国多找合作机会。这次马克龙访华在欧洲肯定会引起一阵波澜，虽然不太有可能一下子就让中欧关系有天翻地覆的变化，但是也能缓和气氛，给其他的欧洲国家做个示范，告诉他们和中国合作好呀，好处多呀，为咱们接下来的一系列外交动作谋取国际空间。现在的俄罗斯也希望一个和平的、不找自己麻烦的欧洲重新回来，但在表达方式上普京还是非常硬气的，体现了南斯拉夫人的气质。他直接给欧洲画了一道红线。普京直接点名，要是欧洲突然想对俄罗斯开战，并且真动手了，那结果很可能是很快就没人和俄罗斯谈判了。啥意思呢？有点威胁就是说你来俄罗斯，我会迅速击败对手。而且普京强调了，俄罗斯压根儿不想跟欧洲打仗，但要是欧洲非得挑事儿，那俄罗斯随时随地应战。普京还特别提到了，和欧洲打仗跟在乌克兰打仗不一样，在乌克兰呢，俄罗斯采取的是外科手术式的精准行动，根本算不上现代意义上的那种大规模直接开干的战争。要是和欧洲起了军事冲突，那打法可就变了。俄乌冲突和这个比起来，那就是小巫见大巫。普京这句话不是随便说的，俄罗斯的军事力量世界上有目共睹，真要和欧洲干起来，欧洲那些国家不一定能扛得住。俄罗斯的武器装备、军事战略都是经过实战检验的。不过他也留了个台阶在这儿了台阶。他说，要是欧洲人能看清楚现实情况，也许就愿意接着谈乌克兰冲突的事儿了。这其实就是给欧洲一个机会，告诉他们别冲动打仗对谁都没好处。现在欧洲有些国家在美国的撺掇下，在俄乌冲突里上蹿下跳，普京这一番话就像是一盆冷水，让他们好好清醒清醒吧。不过我觉得我个人觉得大家也可以在评论区聊一聊，普京说他能迅速拿下欧洲，还是有夸张成分的。只不过欧洲要是真听美国的话，跟俄罗斯干起来，那就是自讨苦吃。因为从历史上看，一个经济相对健康且把自身国家运转完全投入到军事动员状态下的俄罗斯，其爆发出的作战能力是惊人的。相对于常年在美国麾下武备废弛的欧洲，普京的威胁力还是很有分量的，只不过说不可能一下子拿下欧洲，那也有点太夸张了。俄罗斯对欧洲的威胁抛开不提，欧洲跟美国的联盟可能已经出现裂痕了。当地时间12月4号，德国《明镜周刊》公布了一份特别劲爆的通话纪要。
这里面涉及法国总统马克龙、德国总理默茨、芬兰总统斯图布、北约秘书长吕特，还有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这些欧洲领导人对美俄28点和平计划相当不满，都劝泽连斯基别轻信美国。马克龙直言不讳，说美国会在领土问题上背叛乌克兰，警告泽连斯基面临巨大危险。默茨也提醒泽连斯基，接下来你得小心了，有人在玩弄他和欧洲。什么意思？欧洲领导人对美国的不信任都快写在脸上了。虽然爱丽舍宫否认了马克龙说过美国会背叛乌克兰，但这事儿能这么轻易的糊弄过去吗？之前马克龙在和泽连斯基的新闻发布会上夸美国调解是好事儿，这会儿你怎么又这个态度了？你反差有点太大了吧？再说28点和平计划，上个月特朗普突然抛出来这么一个偏向俄罗斯的方案，把乌克兰和欧洲国家弄了一个措手不及。美乌后来又搞了一个19点计划，可关键条款没谈拢，乌欧已经紧张的不行了。德国国防部长皮斯托里乌斯说，加强的和平对基辅和欧洲安全都是灾难性的，呼吁欧洲别放松对乌克兰的支持。默茨主张用冻结的俄罗斯国家资产支持乌克兰，还说欧洲要保护自己的利益。在我看来，随着特朗普种种无视欧洲的行为，欧盟内倾向于搞对美脱钩计划的声音越来越大了。毕竟你面对一个随时可能出卖盟友的美国，欧洲领导层要减少面对美国压力的脆弱性。如今特朗普3次发布和平条约，想让乌克兰屈从俄罗斯换取表面和平，而欧洲这边对美国的计划难以苟同，这意味着俄乌冲突和平谈判依旧陷在僵局。美国是急着在政治层面毁灭泽连斯基，对乌克兰的援助已经成为欧洲的独角戏。这种情况下，美国和欧洲跨大西洋的关系已经是名存实亡了。担心自己被美国卖的，除了欧洲，还有日韩。德国媒体12月4号说了，特朗普的交易式外交把日韩吓得够呛。在俄乌问题上，特朗普政府弄出个乌克兰28点和平计划，这可把日韩给急坏了。这28点又不是给他提，你急什么呢？他们俩想了，哎呦，美国这是要卖掉乌克兰领土附和俄罗斯啊！所谓误伤其类，看到同样作为美国遏制其他大国的看门狗被安排，日韩现在也在考虑一个致命的问题。万一哪天美国把我们也给卖了，这怎么办呢？这不是杞人忧天啊！看看中国，特朗普先挑起的贸易冲突搞了大半年，本来日韩看着挺起劲儿的，但是呢，特朗普没坚持1年就要缓和中国的关系了。美国财长说，特朗普打算明年和中方领导人会晤4次，还说能给双边关系带来极大稳定性。哎呦，这一搞日韩就更慌了呀，担心美国会不会为了和中国达成妥协，牺牲他俩的利益呢？就说最近中日有点小摩擦，特朗普怎么表态的？他怎么说的？他要求日本不要挑衅中国。这话里的味道，日本是怎么琢磨怎么不对劲呢？以前我挑衅的时候，你不说嘴上支持，你最起码你派个航母编队镇镇场吧。如今你的表态不咸不淡的，难免让日本心里七上八下呀。日韩虽然现在表面上对特朗普的动向一声不吭，但好多观察人士觉得，美国的外交政策就是特朗普在站队俄罗斯，指不定哪天在太平洋地区也跟咱们来这么一出，让特朗普把乌克兰卖了。他这么一卖，让亚洲盟友都开始怀疑了，跟美国同盟关系靠不靠谱呀？更搞笑的是，贝森特似乎也是急着帮日韩印证他们的担心啊。当地时间12月3号，在纽约时报举行的交易路峰会上，贝森特面对涉台议题的逼问，
突然抛出一句话，他说：“美国是中国的盟友。”让很多人怀疑，这个美国是怎么回事啊？你是不是已经放弃了对抗中国的西太平洋战略呀？也正因如此，韩国最近对咱们传达出的信息也越来越积极了。12月3号，台湾地区的中时新闻网发布了一则消息，令岛内相关机构处境颇为难堪。在韩国的电子入境卡申报系统中，出发地和下一目的地2个栏位清晰地将台湾标注成中国（台湾）。台当局所谓外事部门随即通过其在韩国的所谓代表处进行多次交涉，并声称态度严正，要求对方修改相关表述。为什么要修改呀？不就是中国台湾吗？然而，韩国方面至今未就此做出任何正式回应，也没有采取调整措施。颇具意味的是，就在同一天，韩国总统李在明于青瓦台会见国际媒体记者时，特别指出，维持与中国之间的良好关系具有关键意义。他同时明确表示，自己期待能尽早安排访问中国的行程。就像我们刚才说的那样，韩国现在逐渐感受到了美国对中国态度的转变。所以既然美国都已经转向了，韩国自然没有必要再跟随美国对抗中国的计划，把自己变成一颗死棋，以至于最后被抛弃的结果。另外，韩国方面之所以能够以冷淡态度回应台湾地区相关机构的所谓交涉，其根本原因在于双方实力和利益的显著不对称啊！你台湾要跟中国比吗？韩国与中国大陆之间的紧密经贸联系和战略合作所产生的综合效益，远远超出了与台湾地区交往所能带来的价值。就我最近对韩国的观察，在战略和外交领域，当前由李在明领导的韩国政府正在积极推行一项旨在促进东北亚地区稳定与合作的政策框架。简单来说，就是在半岛范围内寻求与朝鲜的对话和理解，重提半岛统一；在东北亚太的范围里寻求和中国的合作，扩展自己的军工产业实力，对日本保持提防态度。又说了日韩，那还有哪儿啊？印度，美印，说说吧，好久没提印度了啊。据日本读卖新闻12月1号报道，美国特朗普政府把印度输美产品关税税率提到 50%， 已经过去3个月了。美国还拿下调关税当诱饵，要求印度停止购买俄罗斯原油。可印度呢，压根儿不打算让步。美国这招其实早有铺垫，今年4月，他以对等关税为由，对印度输美商品加征 10% 的关税，到8月直接提到 50%。目的呢，就是逼印度少买俄罗斯的原油，多进口美国的农产品和工业品。印度主要向美国出口一些什么呢？出口一些纺织品、虾类、珠宝这些东西。美国也是印度最大的出口目的地。加征关税后，印度9月和10月对美出口额同比下降 10%。但神奇的是，印度一点都不慌。它为啥不慌呢？看看印度的经济数据就知道了。11月28号公布的2025年第3季度 GDP 数值显示，实际同比增长率达到 8%， 比2季度还高。物价上涨缓和，个人消费强劲，占 GDP 约60%的个人消费额同比增长 8%。企业赶在关税生效前某出口，出口额同比也增长了 5.6%。印度总理莫迪都在社交平台上说，增长势头令人振奋呐！看来我们可以不要美国了。不要美国不是他说，是我说的啊。不过呢，美国关税政策的影响可能后面才会显现。印度9月份搞了商品与服务税的改革，大幅调低食品等品类的税率，效果立竿见影。
10月份，乘用车和2轮车新车销量也创了历史新高。印度商业和工业部长说，美印正努力扩大贸易往来，但印度一点都不着急达成协议。再看原油方面，2024年印度原油进口总额约23万亿日元，俄罗斯原油占比从2021年的 2% 大幅提升到 35%。买便宜的俄罗斯原油能抑制国内物价，印度哪舍得放弃呀？那美国，爱合作不合作吧。和印度关税谈判一样进退两难的还有菲律宾的总统。菲律宾总统马克思最近可是掉进了一个大泥坑，被防洪工程腐败丑闻搞得焦头烂额的，支持率一路狂跌，跟坐滑梯似的。你看，这可不是欲哭无泪啊，这个泪已经潸然落下了。菲律宾星报说了，最新民调显示，马克思支持率跌到了 21%， 这是自阿罗约时期以来的最低值。想当初8月他宣布调查腐败案的时候，支持率还回升到了 35%， 大家以为他要大展拳脚了。谁知道呢？丑闻越扯越大，还牵连了好几个亲信。这下可好，公众对他的不满就像火山爆发一样，蹭蹭蹭的往上涨。再看他和杜特尔特阵营的较量，可以说是节节败退吧。众议院对副总统沙拉的弹劾案在参议院卡了半年，最后还被最高法院裁定违宪。这一下政府的可信度直接被打了个对折。再看沙拉，支持度稳稳保持在 40% 以上，把马克思远远甩在了后面。专家说了，沙拉政治号召力强，那马克思呢？都快给自己坑惨了，政治资本都没了，还有什么支持率啊？民调机构也发现，公众在腐败责任归属上十分之迷糊，这也让大家对总统更不信任了。39%的受访者没有明确政治倾向，成为了未来选举的关键中坚力量。现在各个政治阵营那是互相指责呀，你说承包商，我说马克思，你又说政府官员，我又乱成了一锅粥。不过呢，非总统府还说第一家庭愿意接受生活方式审查。我觉得如果说马克思剩下3年任期想平稳落地，那比登天还难。但他也不是完全没机会，要是能推动改革，说不定可以挽回点面子。但即便如此，如果杜特尔特阵营最终接替马克思的政权，以菲律宾的政治派别互相清算传统，拥有大量贪腐黑料的小马克思，未来可能还是免不了逃走异国的下场呀。那异国是哪个国呢？会是美国吗？我们继续来聊聊德国。德国动静不小啊，它要再武装。咱们都知道，德国是2战战败国，战后呢走和平发展道路，可近些年加速再武装，这个事儿要好好说一说。2022年俄乌冲突爆发，德国军方悄悄整出来一个1200页的作战计划，要在俄罗斯对北约动手的时候，把80万北约军队通过德国送到东欧前线。这计划一曝光，国际社会都惊掉了下巴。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德国的再武装是全方位的，誓言说就差意大利了哈，这还真是德意日嘛。政策上2016年放弃了军力收缩政策，俄乌冲突后更是大幅调整防卫政策，军费开支蹭蹭往上涨，1000亿欧元特别基金一设，现在军费规模超过法国，成为欧洲第一，占 GDP 的比重超过 2%， 以后还打算接着涨。武器装备呢也大量更新，军工企业订单量疯涨，军队员额也计划从18万增到26万，还想着义务征兵呢。德国为什么这么干呢？内外都有原因的。外部，俄乌冲突让欧洲安全格局大变，
北约催着德国扩军，美国又从欧洲抽身，德国要自己发展军力补安全空缺。内部呢，德国想借机提升在欧洲的领导力。以前在安全上受历史限制，现在有机会，他就要多刷点存在感了。这个扩军计划看着挺好的，落实起来很难的。兵员招募难，年轻人不愿意当兵了，大规模征召招不满人，财政压力大，军费开支越来越高，钱从哪儿来也是一个大问题。技术积累浅薄，军工发展也不是一朝一夕的事儿。更要命的是，德国沉重的历史包袱。俄罗斯批评德国有纳粹复活迹象，说他直接卷入对俄的代理人战争。德国民间也担忧，大部分人怕德国军力太强，引发邻国不安，反对德国主导的欧盟防务。欧盟美元也疑虑重重，毕竟现在德国又到了右翼声量提高的时候，如果再出现一个希特勒一样的人物，东边的俄罗斯能不能防住已经不重要了，一个武装化的右翼民粹德国重新复活，这才是欧洲真正的噩梦。不过啊，咱也不能光说德国的军事化，因为说实话，现在很多欧洲国家在军备上的动作很多都军事化。据英国《每日电讯报》网站12月2号消息，英国皇家海军的首款无人直升机普罗透斯即将迎来首次升空，未来它有望肩负起搜寻俄罗斯潜艇的重任。有战友说这个天上飞的还能看见潜艇哈，要不说它神奇呢。这个普罗透斯是军方无人技术研发的最新成果，作为一个价值6000万英镑项目的一部分，这架充满未来感的航空器仅用2年多的时间就建成了。它在发现俄罗斯隐形潜艇方面被寄予厚望。目前该直升机已经完成了首次发动机测试，预计明年某个时候进行首次试飞。英国皇家海军及国防部高级官员还专门前往基地，见证了普罗透斯的最新测试过程。这2年，英国皇家海军正在加大对无人技术和无人机的研发投入，以此来强化舰队实力。像空中重型运输补给无人机已经完成了试用。皇家海军第一海务大臣就曾表示，未来海军将遵循尽可能无人化、仅在必要时载人的发展原则。这意味着伊丽莎白女王级航空母舰将部署一个融合战斗机、直升机和无人机的混合航空联队协同作战。这一愿景的推进部分依托大西洋堡垒行动概念，该计划会让无人舰艇与皇家海军新型舰艇及26型护卫舰协同部署。普罗透斯无人直升机有不少厉害的本事，它会借助人工智能及其他系统整合皇家海军舰艇收集的情报，推断潜艇可能的航行路线。在探测时，它会向海洋投放声呐浮标监听设备，搜寻海底潜艇发出的特征声学信号，发现目标后及时向任务指挥官反馈信息。此外，它还能执行空中监视、搜救以及为地面部队运送弹药和食品的任务。可以看出来，这款无人机主要的任务还是空中监视和侦察。结合它能收集潜艇信息的能力，如果用于潜艇侦察，对防卫俄罗斯北方舰队的潜艇还是很有用的。毕竟从冷战以来，英国对俄罗斯方向的军事戒备里，防潜艇一直是一个大科目。说到英国了，咱们就来聊聊英国有一档子令人发指的事儿。据法新社12月1号消息，一名英国前高级军官在公共调查里爆料，英国特种部队高层居然掩盖可能在阿富汗犯下的战争罪行。这位军官站出来指控，针对特种部队小队10多年前在阿富汗可能的非法杀戮行动，
2名特种部队前指挥官和其他人根本没有出手干预。这个公共调查早在2023年就在伦敦的英国皇家司法院启动了，现在正针对英国特种部队2010年到2013年在阿富汗的行为指控展开调查，这里面甚至还有杀害妇女和儿童的指控。爆料军官在作证时直接表明，他强烈怀疑存在非法杀害无辜民众的事儿，心里很不安。而且他还意识到，法外处决现象可不只是少数士兵或者是一个分队的问题，很可能普遍存在。他还说，高层领导一直在阻碍他做正确的事儿。什么正确的事儿？就是把这个事儿曝光。咱们再往前看，之前就有说法了，英国特种部队在阿富汗杀了几十个人，尤其是在夜间突袭行动里。一些受害者家属都提出法律诉讼了。阿富汗受害者家属直接指控著名的英国特种空降部队对平民搞谋杀军事行动。英国广播公司2022年就报道过，一个特种空降部队中队在阿富汗服役6个月，在可疑情况下杀了至少54个人，里面还有被拘留者和儿童。英国特种部队干的这种事儿啊，基本就是违背了基本的人道和法律，高层还想着掩盖，你是要把真相永远埋起来吗？现在小轩啊，就盼着调查能够彻底给阿富汗那些无辜的受害者和家属一个交代，不要让这种罪恶轻易的被放过。说完英国，我们再来说一说日本。要说日本啊，最近做什么都不忘捎带着中国威胁。你开发稀土就开发稀土吧，跟中国又有什么关系了呢？日本政府计划2026年1月在南鸟岛周边海域搞稀土视觉作业，说是要构建不依赖中国的供应链体系。听着挺好的，挺自主励志的。但是他们接下来的操作还是暴露了想搞对抗的野心。在12月4号，日本国会参议院外交防卫委员会听证会上，国民民主党议员山田吉彦扯出今年早些时候中国海军辽宁号航母在南鸟岛周边海域航行的事儿，还装模作样的担心中国会不会干扰日本在专属经济区的资源开发呢？如果你这么说的话，那我只能用一句话送给你：欲加之罪，何患无辞？中国航母正常演训，管你开发稀土什么事儿啊？你怎么不说你们国内住着的美军干扰日本老百姓的工作生活呢？日本防卫大臣小泉进次郎更离谱，那个演技啊，奥斯卡都要欠他一座小金人。他宣称要确保对华警戒监视万无一失，还说自卫队会和各机构密切协作。说白了，就是要日夜监工的给美军造基地。造基地干嘛用呢？不就是防中国吗？那他干了什么事儿呢？日本现在在干嘛？他是白天黑夜带周末的在大隅海峡忙着修飞机跑道，说是为了在这里开展美军航母舰载机陆上起降训练的活动。但谁都知道，你训练啥呢？不就是防中国的舰队穿行大隅海峡吗？就在上个月，咱们的导弹驱逐舰鞍山舰、护卫舰临沂舰和补给舰东平湖舰穿越了大隅海峡，向东前往西太平洋，最近距日本本土仅30公里，给他吓坏了。那话说回来，日本这么着急的要开发稀土，说到底就是想摆脱对中国的依赖，让自己在对抗中更有主动权。2010年中日东海撞船事件后，中国对日本实施了7周的稀土出口禁令，把日本吓得够呛，从此铁了心的要减少对华依赖。可问题是，美国都要挠头的事儿，你日本有这个本事吗？要是有，那美国早就把你的稀土产业抢过来了。所以啊，别白费心思了，不如让你的首相高市早苗早早的跟中国承认错误吧。
好了，新闻讲到这里就差不多了，感谢战友们从头到尾的支持。